心肠好，一不留神捡块表，一块带钻欧米伽，古说败家不败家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咋还有个手机呢？哎呀，这咋还有个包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咋还有双高跟鞋呢？我不会是闯入了作案现场了吧？哎呦我的妈呀，咦，有个酒瓶儿。妈呀妈呀妈呀，别动别动，站着别动别动，目标根本没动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是小黄啊，你吓死我了，瞬间合理了。你怎么了你这是？哎呦你这喝了多少酒啊？啊，你看看你看看，鞋都弄没了，来穿上。我是不是认识你啊？啊，赵刚子。啊，刚子。哎，刚子。哎呀，哎，不是，我说你这喝了多少酒啊？这是我郁闷。郁闷你就喝酒啊？非常郁闷。不是，你也不能喝这么多。哥啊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啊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怎么顺来顺去的就把我剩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活的憋屈呀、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我说小黄啊，小黄，快快快快快，可不能喝这么多酒啊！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天儿已经……哎，小黄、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儿已经很晚了，明白吧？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儿已经很晚了，哪儿也别去，赶快回家，明白不？我得巡夜去啊，就这么着。哥哥，哎，你别走。不是，我得巡夜。我郁闷。不是，我得巡夜。我想倾诉倾诉。不是你倾诉你，不是。哎，我这哎哎，哎呀，小黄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小黄，来来来来来，这么着，哎呀，站这儿啊，能站得住不？能。好，控制住啊！来，小黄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坐这儿。这是喝了酒了，这是喝了兴奋剂了，这憋的劲儿也太大了。我憋屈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啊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你刚才说过了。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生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，我真是活的憋屈啊！这咋还变成复读机了呢？我说。我跟你说，小孩赶紧回家休息去。哥哥，我郁闷，那你借我用用吧。那个小黄啊，你别这样行不？你想用我干啥呀？把你肩膀借我靠靠。不行啊，这黑龙瞎虎。我就借你肩膀哭一下，咋的了？小黄，就借一下啊，借完就回家，明白不？嗯。舒服。哎，我说这咋还舒服着了呢？这还我还哎，小黄，你得倾诉啊！哥，哎呀，我的妈，你吓我一大跳啊你呀、啊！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剩下了？我怎么就遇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跟你说，小黄啊，我不能听你倾诉，我必须得去巡夜去，明白不？大姐夫。
你来的太好了，你赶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快过来。不是，是大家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认错人了啊！哎呦，我最近眼睛啊，这是老看手机看的。不，你继续，继续。哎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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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得走。